大家好，我是 YouTube 频道热门娱乐新闻163的主持人，很高兴再次见到您。订阅频道，这样您就不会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这是今天的新闻，没错，全球品牌代言人王一博太平鸟代言开启预热。王一博的代言早就实现了全面开花的节奏，再次恭喜一下太平鸟全球品牌代言人，这是王一博成功实现服饰类品牌大满贯的一个标志。集齐了高奢、潮牌、运动、休闲于一身，不愧是酷盖，牛的一笔。其实在早前就已经发出消息，王一博即将代言太平鸟。无独有偶，这个品牌的男装代言人是白敬亭已经官宣，所以才会让很多人一头雾水，以为是空穴来风。毕竟品牌的头衔不同，很多人都不是很懂其中的意思，造成了很多的争议。所以说，现在代言的头衔还是需要好好看一下。说一下王一博代言太平鸟的头衔，就是指这个品牌的全系产品他都是代言人，这是一个品牌的最高 title， 之后才会对应着有各种的支线代言。总之呢，王一博的商务资源到底如何，从他代言的头衔中我们足够了解一二，并且也非常肯定的一点，他如今有多受追捧，就会遭受多大的嫉妒跟诋毁，这就是当下的娱乐现状。热度高了总会被人忌惮，也会被太多人紧紧盯着，想尽一切的办法来给予抨击。很多人都在说，空穴来风的代言的时候，也会伴随着各种的鸡蛋里挑骨头的事情。很多人会针对这个品牌来找问题，从来引火到王一博这里。很多打着王一博粉丝的人说，这个品牌配不上他家的哥哥，太 low 了。可是随之而来的是，很多人发现这个品牌成立于1996年，主打品牌理念，活出我的闪耀，定位的核心群体就是当下的中国时尚青年。试问，王一博代言也算是相得益彰了，毕竟作为一个国货品牌，需要更具有影响力的年轻艺人起到引领作用，才能让咱们的国货发光发财。同时呢，针对各种的吹毛求疵的问题，也伴随着这波争议，从中作梗。其实王一博很早就有跟太平鸟合作过，更是参与其中。无论是王一博初出茅庐的时候，他就有参加过太平鸟的新品发布会跟秀场。同时呢，王一博在天天向上中多次有穿到这个品牌的服饰出镜。如今王一博选择代言这个品牌，是他们长久以来达成的共识，更是一种理念上的不谋而合。很多人打着各种非议的口吻，从中挑拨离间，说到底就是知道已经生米煮成熟饭了，也只能红着眼的节奏。逐利的时代已经走到了尽头，各种的骚造作早就公示于众了，打着阻击人家商务资源的想法，终究抵不过大众的眼睛。套路少一点，简单一点吧。Z 世代的一个重要标志就是打破常规，敢于挑战。为何这么多品牌选择王一博？是因为他足够优秀，还是因为他年轻，还是因为粉丝拥护者众多，足够有人气？这都是外在的一部分因素。更重要的一点是，王一博的积极向上个人形象、全能型特质，加上 Z 世代的价值观念，更符合这个时代的需求。